全部的成语都在这201402一数字成语一倡议和一呼百应一瞻二进一举两得一落千丈一博一样一报十含一心一意一带胡底一本正经一备之利益臣不敢一见如故一见稍交一脉相承一目了然一窍不通一事同人一血天理一曹一木一成不变一凡风顺一鼓作气一红而散一如既往一丝不苟一言难尽一带水一招一气一针见血一枝半解一吊人才一窝三折一步登天一筹莫斩一触即发一刀两断一技之长一蹶不振一劳永逸明经人一面之差一平足起一起科成一清二白一扫而空一习上存一相情愿对胜一筹两败俱伤两互相斗两面三刀两全其美两小无猜两袖轻风进退两难三长两短三五毛独三令五宣三声有庆三思而行三头六尾三心二意三言两语半夜三经入目三分火冒三丈三天打鱼两天往四海为家四分五列四灭楚歌四通八达四平八稳为基四服四百生平五彩缤纷五光十色五湖四彩五花八门五颜六色五体头一五丈六伏五五风灯学复五车五雷风顶六神五主六星五号六岳飞双六根清净七灵八落七拼八凑七上八下七手八角七嘴八舌七窍声咽七情六语八面玲珑八面威风半经八两胡说八道八千祸海各浅神通九死一生九牛一毛九霄云外九牛二虎之里寒笑九泉十拿九问十年寒方十全十美十万果及十指连心十冬腊月神气十足百不禁忌百川归百毒不厌百发百中百倍巨星百斩交及百花齐放百口难辨百历成章百年不遇百年大计百思不解百战百胜百依百胜百则不劳百同千疮精神百倍百尺竿头更进一步百闻不如一见千变万化千拆万别千锤百炼千方百计千呼万唤千军万马千军一法千里迢迢千门万户千难万险千天一律千万万千秋万载千山万水千丝万缕千头万绪千辛万苦千言万语千真万确千奇百怪千姿百态千虑一得千虑一失千载难逢千难万险横扫千军万水千山万无一失万众一心万子千红万死一生万籁俱及顺其万变二动物名称成语属木寸光属鹿鸡长属窃狗豹头属祭器豹头属
窜张头属木，胆小如鼠牛牛鬼蛇神牛高小是牛引烹鸡汉牛冲共对牛弹琴九牛一毛气壮如牛牛毛细与泥牛入海虎虎是丹虎口鱼生虎头虎脑虎背熊腰虎头蛇尾虎落平阳虎雀龙潭放虎归山潭虎色变如虎天以其虎南下为虎作昌与虎谋皮藏龙卧虎狐驾虎威羊入虎口狼吞虎咽龙行虎步龙迎虎啸龙争虎斗龙盘虎聚龙腾虎要生龙活虎降龙伏虎兔兔死虎飞兔死狗烹角兔三哭鸟飞兔走守株待兔龙腾虎要龙飞凤舞龙马精神龙凤呈祥化龙点睛来龙去脉贪龙复凤群龙五首望子成龙车水马龙人中之龙叶公好龙翔龙伏虎老太龙中敌走龙蛇龙盘虎现蛇蝎心肠化蛇天足金蛇入草龙蛇混杂灾风蛇引牛鬼蛇神杂草金蛇须与威以比走龙蛇春引修蛇马到成功马不停蹄马得过失一马当先老马是图汉马功劳万马齐音一马经穿天马行空快马加鞭走马探花信马游江蛛丝马骑兵荒马乱万马奔腾犬马之劳单枪匹马招兵买马人养马三人困马达鞍前马后人强马壮头年马月青梅竹马新人一马玄宅乐马千军万马香车宝马指鹿为马害群之马礼兵秣马塞狮马盲人瞎马脱缰之马金戈铁马羊指虎皮羊长小径羊入虎口王羊捕老虎入羊群顺手牵羊头年马月木头儿晚间嘴头塞杀鸡下头杀鸡颈头鸡毛蒜皮鸡鸣狗告鸡飞蛋打鸡犬不鸣鸡犬不留鸡犬升天文鸡起舞杀鸡下头杀鸡取乱偷鸡摸狗鹤立鸡群小肚鸡长属肚鸡长呆若木鸡狗起跳墙狗尾续腰狗让人是狗血喷头犬马之劳猪狗不如兔死狗烹鼠且狗盗狼心狗被狐同狗有狐群狗党偷鸡摸狗大虎类狗鸡犬不金鸡灵狗碎猪仆犀勇猪狗不如杀猪宰羊风使长蛇凤猴猪入蠢暂如猪鸟进弓藏笨鸟先飞如鸟兽散小鸟一人惊弓之鸟飞行走兽凤毛麟角鸦雀无声燕雀安之鹤立鸡群鹤法同言风声鹤唳莺歌燕舞草长莺飞真禽异兽衣冠禽兽燕语莺声雀巢鸠占鹦鹉学蛇蜻蜓点水欢呼雀跃鸦雀无声鹏程万里一见双雕风声鹤唳鹤发鸡啼鹤法同言鹤立鸡群麻雀虽小五脏俱全螳螂捕蝉黄雀在后生育雀起引
政治可验过拔毛鸟枪换炮兽困兽游斗毒鸟兽善人面兽心飞行走兽真行异兽衣冠行兽红水猛兽狼吞虎咽猫鼠红年前余季穷一休之和管中窥豹狼星斗背狼烟四起狼字野心狼背不贪狼背为奸豺狼成性豺狼当道引狼入室鹿似谁手中原逐鹿象牙之怕盲人摸象生灵狼及悲盘狼及豺狼成性狐疑不绝前余季穷同城万里于重金蚕脱和迎头为例花飞蝶舞旁一党居于绕鸟飞如鱼得水独占鳌头井底之蛙瓮中捉虾丁且相遇望相争沉鱼落雁飞蛾扑火金蝉脱壳鸡蚊成雷蝉弓折挂蚕食鲸吞蜻蜓点水堂地党居蛛丝马鸡螳螂捕蝉黄雀在否于木困猪蜂涌而至不过人心物腐重生漏网之鱼海市蜃楼皮溃地血蚕食鲸吞含有2个动物名称的成语鹤立鸡群鸡鸣狗盗鹬蚌相争蚕食鲸吞蛛丝马鸡龙争虎斗龙马精神龙飞凤舞龙腾虎绕龙相虎不龙含虎血龙绕凤鸣车水马龙指鹿为马兔死狐悲鸡犬不鸣心猿意马狼吞虎咽3代植物成语开花结果斩草除根顺藤摸瓜披荆斩棘其花异果猴桃稻底粗枝大叶春兰秋菊火树银花叶落归根节外生枝地带桃姜树大根深瓜熟地左根深地骨柳暗花明桃红柳绿瓜田里下风扫落叶不国书立出水芙蓉一阵黄粱是入草芥雨后春笋贪花一片明日黄花横生之节草间人命草木皆丁桑曰木槿黄粱内梦惊急从生花之招展豆蔻年华天女散花如火如荼名列前茅锦上添花蒲轮吞早火中取栗目光如豆沧海一粟胸有成竹春暖花开3五毛独翅外毫圆鸟语花香风吹草动鸡毛蒜皮繁花4警戒花见佛魂瓜烂熟枯木逢春望梅止壳揠苗助长五谷不分花容月茂叶落知秋树大招风藕乱丝连萍水相逢草长莺飞花团锦簇4代人体成语面无人色心旷神怡耳熟能详青花怒放蒙侯转向满面春风屈指可树满目疮痍铁面无丝令人大指出人头一吞不复体时不果腹不绝于耳爱不赤手面黄肌手口干舌燥披头在脸提心要胆平头顿足肺腑之言心口如以身外之物足不出户手无寸铁心事重重满腔热忱促膝残心信手拈来灭顶之灾令眼相看腥风血雨喜笑颜开大打出手诗之
须交地汗流浃背，光彩夺目，心惊肉跳，面红耳赤，拳打脚踢，鹤发童颜，赏心悦目，抓耳挠腮，浓眉大眼，血肉相连，毛不悚然，手足无措，掩人耳目，铁石心肠，病入膏肓，沁人肺腑，血流成河，口若悬河，面不改色，眉飞色舞，两手空空，信口开合，垂头丧气，满腹牢骚然，眉之急挖空心思，绞尽脑汁，义愤填膺，引人入目。泰山呀，顶皮开肉战心灵，手巧举手投足，点头发腰围头，大耳心腹之患，心心相印，唇齿相依，骨肉相连，至亲骨肉涂肺唇舌，痛入骨髓，趾高气扬，筋疲力尽，目不暇接，破口大闭目塞，听扬眉吐气，怒发冲冠，切齿痛恨，眼耳造灵，并从口入，扣人心弦，浪子回头成竹，在胸部堪回，手眼明手快，胆战心惊，摩拳擦掌，慈眉善目，眉头眉脑肝肠寸断，耳目众多肝胆相照，恨入骨髓，感人肺腑，了若指掌，眼花缭乱，骨瘦如柴，脚踏实地，夺眶而出，惊心动魄，俯首听令，接踵而来，挺身而出，破手口的要紧牙关，为国捐躯，良药苦口，要以清心恨之入骨罐，通目明唇亡齿寒，头重脚轻，本身肺腑，从喉窦面物脏六腑，咬牙切齿，血口喷人，腹背受敌，肝脑土地，沁人心脾，尽在眉睫，形红手足，眼高手低，目瞪口呆，胸无点墨，头重脚轻，手足情深，口是心非，眼疾手快，耳闻目睹，头破血流，眉清目秀，手荡关口，出不逊，七嘴八舌，交头接耳，手无缚鸡之力，勿待方位成语，旁若无人，前车之鉴行，悄测及人间地狱，节外生枝，不如东海马放南山之高陵，下蒙在鼓，前呼后涌，外走中刚，前仰后合，上窜下跳，东张西望，走南闯北，自行间左右开弓，转战南北，后起之秀，内部之忧，掌上明珠，雨后春笋，上君子，泰山北斗，袖手旁观大梨，当前追兔囊中，左邻右舍，上漏下吃，左顾右看，勾万连，天上人间，秀外慧中，天南地北内外交，困举国，上下东窗事发，下不为利，苦中作乐，绵藏真稳，操作卷明列，前劳力争，上游后来居上，置之脑后，南征北战，因外和，外强中干，南来北往，安内让，外说东到西瞻，前顾后左右为南中流，砥柱坚不容法，天下大乱，江东父老，日薄西山，已绝后。换酒消云，外游戏人间，起初望在外人，内方东临西找，内忧外患，承前以后，彻外生东及西复长之间，六代色彩成玉，黄金时代白雪皑乌烟瘴气，皓首穷金青面獠牙，苍然如霁金光，
灿烂红颜国命白发苍苍花胡少武黄6月一地万，请明眸皓齿一寸丹青火树银花炉火纯青须眉娇白元老朱黄红男日女白纸黑字苍松翠柏绿水青山碧血丹青白云苍斗都纯皓齿面红耳赤目光十色青红皂白五彩缤纷五颜六色一地千里万紫千红花红柳绿翠色玉流紫嫣红七叠自成玉亭亭玉立山山来时栩栩如生欣欣向荣欣欣作彩洋洋得意绵绵不绝静静乐道虎是丹丹来势汹汹生机勃勃热气腾腾炯炯有神沾沾自喜头头是道一一齐节节节败退比比皆是飘飘欲仙井井有条愤愤不平小心翼翼死气沉沉大名鼎鼎滔滔不绝不登高夸夸其谈花花公子娓娓动听历历在目窃窃私语威风凛凛喜气洋洋天网恢恢神采奕奕摇摇欲坠奄奄一息念念不忘月月欲是循循善诱人人自为斤斤计较心心相印白发苍苍白雪皑气势汹汹人才济济得意洋洋山山两两沸沸扬扬纷纷扬扬郁郁匆匆昏昏沉沉断断续续战战兢兢羞羞嘎嘎浩浩荡荡家家户户歪歪扭扭吞吞吐吐轰轰烈烈庸庸碌碌隐隐绰绰星星点灯搭盖不自成语不由自主不谋而合不寒而栗不同凡响不干事作不知深浅不露声色不择手段不足为奇不绝于耳不可思议不共戴天不计其数不可收拾不约而同不知序上不学无数情不自敬田不知耻弱不惊松爱不释手怒不可遏力不从心词不达意猝不及防名不虚传或不担情死不悔改时不我待下不为礼义不容辞深不可测机不可失参差不齐伪名不卷文思不动惶恐不安逆尘不展连绵不断疲惫不堪看测不平坐立不安一毛不拔表不一寸不样欲大不能无所不有放荡不羁犹豫不决锥而不舍展谈不已愁眉不展绵延不绝按兵不动川流不息截然不同措手不及履教不改原风不动形影不离络绎不绝华而不实揣测不安坚忍不拔从容不迫经久不齐久待人自成与人心涣散人生如梦人情冷暖人一生疏人面受心人馈马乏人才济济人浮于世人才累出人尽其才人命关天人生鼎沸人所共知人机罕至人烟稠密人有志人之常情强人所难与人为善为人师表盲人杀马助人为乐耐人寻为
信人心疲，愚人之力从人听闻人说梦，任人为前高人亦等成人之美，先人后己托人下水，引人注目，不尽人情地，广人欺振奋人心，拆强人意，风云人物，惨无人道，大快人心，事在人为，深入人心，不请人是家，破人亡，快至人口，风土人情够，让人事方无人烟，地利人和，制定救人冷，举兵人设己为人以貌取人，目中无人，达官贵人出口，商人嫁祸于人，不担后人，仗使欺人，睹物思人，成启灵人，百年数人，平易近人，千搭至人，是同路人。时想的成语，想了又想，朝思暮想，苦苦地想，苦思冥想，静静地想，静思默想，想得周全，深思熟虑，想得混乱，胡思乱想，想得力太足，想连篇，想得很多，左思右想，想得荒唐心妄想，想得离奇，异想天开，吃一多的成语。观众多，座无缺席，贵宾多，高朋满座，人很多，摩肩接踵，人才多，人才济济，兵马多，千军万马，事物多，零零总总，色彩多，五彩缤纷，类别多，千差万别，困难多，千辛万苦，话而多，滔滔不绝，读书多，或览群书，见识多，见多识广，变化多，千变万化，走的多，走难闯贼，颜色多，五颜六色，花样多，五花八门。12带有看得尽意思的成语，见多识广，望而生畏，察言观色，一视同仁义，览无余，高瞻远瞩，坐景观天，举世瞩目，管中窥豹，左顾右看。13还有一对近义词的成语，惊心动魄，争奇斗艳，生龙活虎，添油加醋，降龙伏虎，争权夺利，高楼大厦，狂风暴雨，满山遍野，翻江倒海，怪木怪象，民之民，高五颜六色，千言万语，无边无际，一清二楚，火烧火燎，千变万化，唉声叹气，接二连，圣心夺其补，翻云覆雨，搞涂抹，拳擦掌，如花似玉，慈眉善目，争分夺秒，地动山摇，无忧无虑，风驰电掣，报仇雪恨，有狼三代，教文教子，无依无靠，山峰地裂，海阔天空，无精打采，流言蜚语，谨言慎行，赤手空拳，日积月累，天之家业，听头论足，心灵手巧，口干舌燥，心旷神怡，难分难解，感恩戴德欢，放短跳，风平浪静，千姿百态，不声不响，图之墨粉，伤天害理，大摇大摆，颠三倒四，不风捉影，天专家把平心静气，抓耳挠腮，不偏不倚，见多识广，察言观色，高瞻远瞩，左顾右看，表兵遣将，粉身碎骨，狂风暴雨，旁敲侧击，宰朝快带倒扑，千辛万苦，眼疾手快，生龙活虎，惊天动地，七拼八凑，胡言乱语。14还有两对近义词的成语，深思熟虑，真凭实据，灵丹妙药，凶神恶
上清满一族街头向一翻山越岭精妖气科生拉硬扯琼楼玉宇层峦叠嶂青繁亿万重山峻岭奇形怪状惊涛骇浪装模作样摇头晃脑文从字顺改朝换在通风报信能说会道甜言蜜语分门别类追根究底虚情假意幸灾乐祸通情达理丰功伟绩歪门邪道生情活捉离乡背景豪言壮语汪洋大海琼浆玉液斩尽杀绝15含有一对反义词的成语出神入化横七竖八来龙去脉浓妆淡抹逆来顺受朝行暮楚有事无空天经地义转为安若明若暗弄巧成拙徒劳心又故此诗以弃暗投明因小诗大自始至终七乘八下逢凶化吉舍己为人必诗急居大功无私走难闯北取成不短除暴安良顶天立地大才小用不为君用夫唱赋虽有气无力殊途同归异曲同工南辕北辙朝令夕改今非起地同床异梦鬼斧神功一口同声大手大脚从头到尾在玄规正这是生非弄假成真远亲近临前仰后和天寒地冻先斩后奏功盖回城若隐若现反败为胜呼天在地气就图轻以逸待劳化整为零积少成多年轻怕重起此回生以功为首争先恐后横眉立目苦尽三来东倒西歪关逼明反前赴后继公报私仇水深火热前呼后涌东倒西歪眼高手低口是心背头重脚轻右头无尾前继后攻东朝西散南辕北撤左步右看积少成多同甘共苦慢性但以大才小用先人后继有口无轻弄假成真举足轻重南腔北调声东击西转为安东倒西歪反败为胜以少胜多由此及彼16含有2对反义词的成语神出鬼没人小鬼大南来北往自起地不好逸恶劳又名无耻喜心厌就今天为地你死或活无往今来凶多吉少大同小异含来属往生死存亡悲欢离合盛衰荣辱轻重缓急是非曲直后死活比深入浅出先攻后思死去活来有始无终藏头漏尾前因后果一时就屈送访迎来福若以强先人后己春华秋时天南地北地重就轻外强中干吉凶祸福17含有近义反义词的成语摇头摆尾返老还红欢天喜地瞻前顾后同生共死惊天动地说长道短寻死觅活昏天黑地挑肥拣瘦开天辟地街头巷尾
同三共苦冷潮热，碰耳与火炸成冲之状，左顾右看新愁，就恨大街小巷东张西望，阴差阳错左思右想，天罗地网长日短看南腔北调，明争暗斗东奔西跑，手舞足蹈，生离死别来踪去，击东躲西藏，南征北战，鬼是神差天封地他，反义成语爱财如命，挥金如土，异口同声，众说纷纭，寂然无声。鸦雀无声，爱不是手气若比鸡，难图而废，坚实不懈，高瞻远瞩，鼠目寸光，一丝不苟，粗枝大叶，我不通经，坐景观天境一成语，百发百中，百不穿杨，及恭敬礼，及于求成不明，一钱一平如洗，不求甚解，囫囵吞早白日，做梦心妄想，东倒西歪，东扶西倒，西西攘攘西来，攘往国不通经，国不知经，是八个字相同的成语，肤色不相天兵天将，不死不活，稳扎稳打，任劳任怨，有始有终，无穷无尽，大魔大将，自高自大，破罐破摔，大喊大叫，自作自受，天听天性本乡本土，有声有色，群策群力，虎头虎脑，无依无靠，毛手毛脚，人山人海，载歌载舞，瓮声瓮起，如泣如诉，问长问短，若隐若现，不慌不忙，难解难分，久而久之，如醉如活，灵活现，无影无踪，无拘无束，同心同德，无声无息，无边无际。19代兵器的成语，兵不血，刃折戟沉，杀单枪匹马，当头棒喝，心如刀，脚归心似剑，当头一棒，剑拔弩张，鸣枪暗箭，戟指怒目，降弩之末，一箭双雕，行星箭，反秒进攻，藏鳞震魔，枪唇枪舌战王，戟的毛剑在弦上，短兵相接，借刀杀人，心如刀割，口蜜腹剑，寒马弯弓，无地方是夹枪带棒，自相矛盾，杯弓蛇影，枕戈待旦，惊弓之鸟，图穷比箭同是操戈，有的放矢高光剑影，大刀阔斧，大动干戈。24季，春天阳春，3月春光明媚，春回大地，春暖花开，春意盎然，春意正浓，风和日丽，春花烂漫，鸟语花香，百鸟鸣，春百花齐放，莺歌燕舞，万紫千红，春雨如油生机，活过春色满园，春意盎然，和风细雨，夏天是日炎炎，烈日炎炎，骄阳似火挥，汗如雨，大喊淋漓，鸟语蝉鸣，万木葱茏枝繁叶茂，莲叶满池，秋天秋高气爽，天高云淡，秋风送爽，秋菊怒放，秋菊傲不秋色迷人，秋色宜人，金桂飘香，果实累累，北雁南飞，满山红叶雾，古风灯烛花飘扬，冬天天寒地冻，北风呼啸滴水，成冰寒冬腊月，未雪纷飞，冰天雪地冰封雪，在满天飞雪，白雪皑皑，冰封大地。21时辰，早晨东方欲
小旭日东升，万物突醒，空气清醒，雄鸡报晓，晨雾弥漫，晨光绚丽，中午烈日当头，丽日凌空焰长高，照万里无云，碧空如洗。傍晚日落西山，气朗七斜残阳如血吹烟，四起百鸟归林华灯初上，夜幕低垂，日薄西山，夜晚夜深人静，月明星稀，夜色柔美，夜色迷人，深更半夜，漫漫长夜。22花草树过花，花红柳绿，花色迷人，花香醉人，花枝招展，百花齐放，百花盛开，百花争艳，绚丽多彩，五彩缤纷，万紫千红，春暖花开，鸟语花香，紫烟红，花红柳绿，百花争艳，锦上添花，火树银花，昨日黄花，春花秋月过时黄花，花团锦簇，花枝招展，草绿草如茵，一地千里杂草丛，生生机勃勃，绿油油，树苍翠，挺拔郁郁，葱葱枯木逢春秀丽多姿，青翠欲滴林，彩雪原逢不入云，天山寸草不生，山清水秀，青山渡水高，送入云，崇山峻岭，山明水秀，山雄水静，大好山河高，山火百地动，山摇高山深，涧泉窄峭地峰峦，雄伟漫山遍野，江山如画，锦绣山河，荒山野地，水水流，湍急水准，如镜高山流水，千山万水，水滴石穿，水乳交融滴水，不漏杯水居心洪，水猛手流水无情，瓜果蔬菜清香鲜嫩新翠玉滴，果仁飘香，果实累累，果实饱满鲜嫩水灵。23天气雪，大雪纷飞，大雪封山鹅毛，大雪满天飞雪，瑞雪纷飞，风雪交加，雷电电，万石火雷电大，作惊天动地春雷滚滚，电劈石急，雷电交加，雨阴雨连绵，牛毛细雨，秋雨连绵，随风飘洒，星辰大雨，狂风暴雨，大雨淋漓，暴雨如注，大雨滂沱瓢泼，大雨倾盆且雨倾风，风雨交加，风调雨顺枪林，甘雨风雨同舟，风雨无阻和，风细雨狂风暴雨满城，风雨春风化雨，风雨飘摇斜风细雨，未雨绸缪，风秋风送爽，清风送爽，北风呼啸，微风习习，寒风刺骨，风和日丽云，彩云满天，天高云淡乌云，翻滚红云密，不久消云，外腾云驾雾，壮志凌云，风云变幻，风起云涌，行云流水，风卷残云，浮云蔽日，乌云野鹤，空云托月过，眼云烟烟飘云，散日去日东，升日上三竿，一轮红，日高3尺，艳阳高照，烈日当头，骄阳似火，日影西斜，天空地空，万里浩浩，长空晴空，万里无云，地空如洗。24描写情况紧急的成语，千钧一发，科不容缓，迫不及待，10万火急，火烧眉毛，燃眉之急。
25元。至于寓言故事的成语，欲望相争，刻舟求剑，鹏程万里，守株待兔，掩耳盗铃，亡羊补牢，惊弓之鸟飞，风蛇引爆，星救火。26元。至于历史故事的成语，安不安居，暗度陈，仓暗图所记，城门立雪，关门弄斧，兵不厌诈。3不毛足，27首尾同字的成语为乎其为神，乎其神，天外有天，痛定思痛，数不胜数，举不胜举，人外有人，防不胜防，忍无可忍。文所谓文28含有隐喻成分的成语，观者如云，挥金如土，田正如山，爱财如命，稳如泰山，门庭若市，骨瘦如柴，猛若冰，霜如雷，贯耳，手口如瓶，炮如烟，海高手如灵。29表是稀少的成语，不可多得。凤毛麟角，9牛一毛，绝无仅有，通前绝后，寥寥无几，寥若晨星明，缺无滥，前所未有，屈指可数，3两田树开花，为乎其为一林，但早一丝一毫，百挑一沧海一粟，千古绝唱。30描写热闹繁华的成语，摩肩接踵，车水马龙，川流不息，纷至沓来，花花世界，聚秀为云，挥汗如雨，络绎不绝，门庭若市，爱人空向水，且不空，人声鼎沸，人宽马叫，人山人海，震耳欲聋，座无虚席。31描写丰富繁多的成语，包罗万象，琳琅满目，美不胜收，目不暇接，无奇不有，无穷无尽，无所不包，五花八门，眼花缭乱，洋洋大观，一应俱全，应有尽有，应皆不暇，比比皆是，不可计数，层出不穷，绰绰有余，多多益善，多如牛毛，虎石皆是，举不胜举，漫山遍野，星罗棋布，丰富多彩。32描写说的成语，直言不讳，无所不记，拐弯抹角，真心诚意，故弄玄虚，侃侃而谈，滔滔不绝，心情价一推，精致复旁，悄侧及喋喋不休，慢条斯理，含糊其词，振振有词，肆无忌惮，大言不惭，娓娓动听，绘声绘色，对答如流，自圆其说，甜言碎语。33含有夸张成分的成语，怒发冲冠，一目十行，一日千里，一字千金，百发百中，一日三秋，五毛之地，不计其数，胆大包天，寸步难行，一步登天，千钧一发。34描写人的成语，一描写人物神态的成语，心旷神怡，心平气和，目不转睛，呆若木鸡，眉开眼笑，愁眉苦脸，愁眉紧锁，目瞪口呆，垂头丧气，嬉皮笑脸。2描写英雄人物的成语，一身正气，临危不惧，光明磊落，堂堂正正，大智大勇，力挽狂澜，急中生智，让不愧天，镇定自若，化险为夷。3描写友情的成语，推心置腹，肝胆相照，情同手足，志同道合，风雨同舟，荣辱与共同担，共苦关怀。备注
心心相印，海誓山盟拔高相助，亲密无间，是描写人心里活动的成语。忐忑不安，心惊肉跳，心神不定，心猿意马，心慌意乱，七上八下，心急如焚舞。描写努力的成语。见前思齐名列前茅，平步青云，弃暗投明，气就途经青云直上，水涨船高，痛改前非，突飞猛进，脱开汉骨。再接再厉，六描写人物神态的成语。神态意义，眉飞色舞，昂首挺胸，惊慌失措，漫不经心，垂头丧气，没精打采，愁眉苦脸，大惊失色，炯炯有神。七描写人的语言的成语。口若悬河，对答如流，滔滔不绝，谈笑风生，高谈阔论，豪言壮语，夸夸其谈。八描写学习的成语。学无止境，真才实学而不倦，发愤图强，废寝忘食，争分夺秒，孜孜不倦，笨鸟先飞，闻鸡起舞，自强不息。不单是做全力以赴，力争上游，披荆斩棘。九描写人的容貌或体态的成语。地自羞花，沉鱼落雁，出水芙蓉，明眸皓齿，美如断玉，倾国倾城，国色天香，鹤发童颜，眉清目秀，和蔼可亲，青瓷面闪，张牙舞爪，愁眉苦脸，冰清玉洁，雍容华贵，文质彬彬，威风凛凛，老态龙钟，虎背熊腰，如花似玉，容光焕发，落落大方，骨瘦如柴，大腹便便，面黄肌瘦，其貌不扬，蓬头垢面，弱不禁风衣领。描写骄傲的成语。南门弄斧，孤芳自赏之，公自傲目，中无人，妄自尊大，忘乎所以为我不尊，自高自大，自鸣得意，自我陶醉，自命不凡，目空睨，且吃一人，多人，山人海，人声喧哗，人声嘈杂，人如潮涌，摩肩接踵，一二高尚暗示，不欺不同流俗，不欺暗示，不忘勾错赤子之心，得后流光高行远至高山景行，功德不量，后得再误会，心还直见为受命，精精良日尽老，辞就良经美语，明德为心，年高德少贤人栽树，后人乘凉青天白日，山高水长，时经不内日节，松针云中白鹤，世事人人鞠躬尽瘁。死而后已13尊，谓不虞之，欲不言而信，不恶而言荣华富贵。山中宰相师道尊严，一四正气，一身正气，无所畏惧，气冲牛斗，气冲霄汉，襟怀坦白，气壮山河，气宇轩昂，气吞山河，正气凛然龙相虎，不百战爱胜，冲锋陷阵，英姿焕发，奋不顾身，奋勇当先，顶天立地，昂首挺胸，昂首阔步，赴汤蹈火，挺身而出，战无不胜，临危不惧，威震天下，面不改色，勇冠三军，骁勇善战，镇定自若，慷慨就义，大智大勇，仰不退。天一是同人一心，二白大义，灭亲大公，无私义无反顾，
堂堂正正，深明大义，弘叟无欺，谦虚谨慎，廉洁奉公，毅然决然，正气凛然，正直无私之法，如山冈正步，阿兵清月节，克己奉公，严于律己，两袖清风，忍辱负重，奉公守法，表如以斩钉截铁，头角峥嵘，忠心耿耿，忠贞不渝，贫贱不移，刀锋亮节，捐衣归公，虚怀若谷，豁达大度，鞠躬尽瘁。死而后已，一代风流，一世龙门，雍中皎皎，目不斜视，讲不愧天一视同仁，正义凛然，义武宽容，海阔天空，含透那呜呼牛呼马，豁达大度，既往不咎，宽大为怀，宽宏大量，网开一面，息事宁人，下不为例，以德报怨，严以律己，宽以待人之情达理，以六助民草木之威，持民中外，大名鼎鼎，德高望重，风云人物，功成名遂，功标青史，赫赫有名，举世闻名，如雷贯耳，声震寰宇，威望肃这17杰出风流人物，风华正茂，伏龙凤雏，盖世英雄，盖世无双，鹤立鸡群，鹤鸣之世，金榜题名，举世无双，绝世超伦，昆山片玉人中之龙，首屈一指，铁中铮铮一发，助人张国之助，解一挥持，就死无伤，决丹分少，普度众生，轻财草施设身处，以书财仗义为名，情命血中促盼，与人为善，云行雨施，仗义书才助人为乐，依旧荣耀生荣，此哀死的其所万古，千秋万古流芳，为国捐躯，20有志气，乘风破浪，顶天立地，鸿鹄之志，九天揽月，夸父追日，老奏福利，老当益壮，力争上游，凌云之志，猛志常在磨楚成真，实在寒窗，铁杵成针，轻小志，大胸怀，大志雄心壮志，移山倒海，迎侯赶上于公移山，争强好胜之男儿，尽致国安民志，在四方中流，积极壮志，凌云自立更生，自强不息，自求多福，自持其力，有志者事竟成燕，雪安之鸿鹄之志，21有作为，大显神通，大显身手，大有作为，大器晚成，奋发有为，功才功望后生，可谓荣耀凤鸣鹏程，万里前程，万里如日方升。22奋发奋图强，奋发图强，奋发造力，披荆斩棘，闻鸡起舞，我武为阳。23忠诚，义血丹心，不必赴越，成人取义，是感忠心，是心相待，是心报国道结此义，三脑图义不就不弃，不减轻身寒花，晚节门，心无愧，心前志，诚以身殉职，忠心耿耿，忠肝义胆24，坚定从容，就义海枯石烂，坚持不渝，坚韧不拔，坚定不移，雷打不动，不仁，实心破釜沉舟，锲而不舍，是4不2，心坚持穿，心如铁石之此泥，他治天是日，治天平苦，至此不变，忠贞不渝，严义庆
行尽火一口照定25坚强艰苦卓绝宁死不屈铁石心肠威武不屈不屈不挠百折不挠百炼成钢26节操冰魂血破冰青玉润冰青玉结冰狐修月高风亮节不净无脱坚贞不虚简可养连见利丝一名为玉髓不为瓦全曲节入命髓寒松国手真如玉27真诚报成守真诚心诚意讲信修木金石为开心建成披心相互披肝力感璞玉魂金全福音全心全意推成相见推心智复真心实意28成实要如意开成相见恪守不渝清处暂持心实意天人共见必协纯诚心口如意胸无城府言而有信言行一致作言写情肝胆相照29虚心不耻下问不惊不发攻城不居功不谄以好问则欲界交界操礼贤下士专应欲谦让莫狂谦虚谨慎深藏若虚损之又损文过则喜耳恭听虚怀若不训止持命宜尊就教再就问自责善而从不教不教功成不居起耳恭听虚怀若古之谓之有则改之无则加免慢招损先受益30虑以防疫足成非一人任修心养性引就自责之过彼乃自愧服如自怨自爱31谨慎爱其羽毛化地为牢谨言慎行慎终追远守口如停临事而惧临身履薄如临探渊如履薄冰重命为谨三思而行小心谨慎小心翼翼瞻前顾后32廉洁奉公守法富为浮云廉洁奉公两袖清风先恭后思议臣不敢起手奉职33无私大公无私公正无私不权大局捐一归公开诚不公克己奉公莫定放纵社稷为人先人后己修身节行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34正直不愧污漏大义凛然风骨峭峻当常极恶光风霁月光明磊落浩然之气襟怀坦白宁静高悬守正物阿言气正庆正大光明守金达全堂堂正为言为行不更名作不改庆情不由尽仗义直言是无不可对人言35慷慨高义博云慷慨解囊乐善好施36永贵见义永为路见不平拔高商主37公正不偏不以大义灭亲情境高悬体天行道天公地道天网恢恢疏而不漏38行奋发奋忘时分秒一争机明而起磨穿铁验勤学苦练素心业内学而不厌人目仅枕教学忘寻朝安气质争朝气孜不倦作义在感受不是倦39刻苦功苦时但苦心孤一郎营照读任劳任怨埋头苦干卧心肠胆悬刺骨掌污著书
应阅读书，应学读书，勇猛精进，引追刺补，早地头光，折节读书，40专心不占堂鼓，不知肉味目不推，缘亲耳听亲耳注目，一心一意摒弃凝神，全神贯注，专心致志，4一永恒，持之以恒，坚持不懈，精卫前传，始终如一，始终不渝，水一池穿，世上无难事，只怕有心人。42勇敢出生入死，奋不顾身，赴汤蹈火，浑身是胆，临危不惧屡险如夷，能征惯战，排除万难，前呼后继，群威群敢，杀敌治过，舍死忘生，视死如归，所向无前，挺身而出，红头铁额，万死不辞，万夫不当，无所畏惧，降龙伏虎，以往无前，亦以当时，以当时，义无反顾，勇往直前，勇猛果敢，勇冠3军，浴血奋战43清高，超然物外，超尘达俗，宠入不惊，孤芳自赏，洁身自好，愿戒之耻，落难何特立独行，与世无争，44同甘苦，风雨同舟，患难与共同甘，共苦同舟，共济休戚，相关休戚，与共有福同享45，为永生先士卒，一鼓左弃一马当，先纵横驰骋46，和善和颜悦色，和蔼可亲菩萨，一眉善气迎人，47严明修薄无犯，铁面无私，铁面玉齿48明辨爱恨，分明高善，眼色阔眼睛精，信赏必罚，修与为伍，张善甘恶49，简胡不一书时，初一历时，初一淡饭，初茶淡饭，恶一恶食饭，糗如草，金钗不群策，行策简天罗不乌，轻居简纵持不重，未因漏就简引兵，如50节约节一缩10经，大气算开源节流，宽大窄用力，行节约行减时加省施减用，细水长流，修又利废武夷善良，设身处地于心和忍物2安分归行，俱不浑俗，和光乐天之命，绳虚尺不束身，自考随遇而安补3后道情，愿力浅观斗敦厚54仁慈仁智义敬仁严厉博人心仁文万家生活55温润平易近人软玉温香温良恭俭让温润而则56忍耐忍气温生忍辱含羞忍度负重唾念自甘委曲求全57团结打成一片2人同心，其力断金坚如磐石，精诚团结磐石之物，同享铁壁，同心同德，同心合意，万众一心，众志成城，五花齐心，和衷共济，戮力同心，齐心协力，群策群力，通力合作，同心协力，一体同心一德，一心一心，一德众情一致，无求名，博施济众，大道不平，济困夫，为济作福亲解囊相助，救困扶为相濡以沫，下狱与人借礼阴阳，以强扶弱，以沫相濡，治病救人助我，张目左提右且35成与之，最无孔不入，最坚的真。一日3修
最短的季节，一字千金最贵的报酬，一毛不拔最吝啬的人，一身是胆最大的人，一日千里跑得最快的马，金玉良言最贵重的话，一目十行最快的阅读，千钧一发最为浅的时候，一落千丈落差最大的瀑布，十全十美最完美的东西，一尘不染最干净的地方，一柱擎天最长的罐子，一掷千金最浪费的行为，一览无余最宽的视野，一日三秋最短的季节，一文不值最便宜的东西，羊肠小径最狭窄的路，天涯海角最远的地方，天翻地覆最大的变化，无影之炊最难做的饭，顶天立地最高的个子，天壤之别最大的差异，包罗万象最大的气量，无所救药最重的疾病，风驰电掣最快的速度，脱胎换骨最大的手术，晴天霹雳最反常的天气，度日如年最长的日子，无影之炊最难做的饭，风驰电掣最快的速度，无边无际最大的地方，取之不尽最多的资源，度日如年最长的一天，一本万利最赚钱生意，一手遮天最大的手，顶天立地最高的人，一言九鼎最重的话，轻如鸿毛最小的人，冲得最高的气冲霄汉最爱对月英勇的骚客，无牛喘月最爱工作的人，废寝忘食最爱面子的人，两全其美最爱学习的人，如饥似渴最安静的地方，万籁俱寂最安静的时候，不声不响最肮脏的财产，无义之财最昂贵的报废，一字千金最宝贵的话，金玉良言最宝贵的时间，一刻千金最悲惨的世界，惨不忍睹最本分的人，安分守己最不安的饭局，一篑拾起最不动脑筋的部落，群龙无首最不花钱的白痴，狼吞虎咽最残酷的新柴胡知青最惨的结局，一败涂地最差的势力鼠目寸光最差的证据不足为举最差劲的教学环境，一副中秋最差劲的奶不齐公本最长的棍子，一柱擎天最长的脚，一步登天最长的句子，文不加点最长的时间，千秋万代最长的寿命，万寿无疆最大的跨步，一步登天最长的腿，一步登天最彻底的变化，翻天覆地最彻底的劳动，斩草除根最彻底的美容，面目全非最成功的地方，不败之地最成功的生意，一本万利最成功的外科手术，斗尾取腰最成功的战斗，一网打尽最诚实的人，心口如仪最错的追求，南辕北辙最大胆的斗强，与虎谋皮最大的巴掌，一手遮天最大的被子，铺天盖地最大的本领，开天辟地最
大的变化天翻地覆，最大的差别天壤之别，最大的抄袭不一一字，最大的地方无边无际，最大的浮浮如东海，最大的工程移山填海，最大的谎言弥天大谎，最大的家400为家，最大的叫生意名惊人，最大的进展一步登天，最大的空间无边无际，最大的浪费穷奢极欲，最大的利润一本万利，最大的满足天随人愿，最大的冒险孤注一掷，最大的面积无边无际，最大的磨难九死一生，最大的瀑布一落千丈，最大的瀑布一泻千里，最大的容量包罗万象，最大的声响惊天动地，最大的是沿海枯石烂，最大的手一手遮天，最大的手术脱胎换骨，最大的寿万寿无疆，最大的寿兴万寿无疆，最大的树叶一叶障目不见海山，最大的效益一本万利，最大的幸运就死一生，最大的眼放眼世界，最大的意志愚公移山，最大的引极高罗万象，最大的渔网一网打尽，最大的嘴气吞山河，最短的季节一日三秋，最多的颜色万紫千红，最多私宅的拥有者狡兔三窟，最发财的商人一本万利，最繁华的街道车水马龙，最繁忙的机场日理万机，最繁忙的季节多事之秋，最反常的气候晴天霹雳，最费时的工程百年树人，最锋利的刀剑削铁如泥，最符合情理入情入理，最干净的地方一尘不染，最干净的交情君子之交，最尴尬的场面力屈词穷，最敢无能的人六神无主，最高超的技术鬼斧神工，最高的地方九霄云外，最高的稿费一字千金，最高的巨人顶天立地，最高的瀑布一落千丈，最高的人顶天立地，最高的兽首立南山，最高也至高无上，最高明的医术七次回生，最高明的医术叫导病除，最高明的指挥一呼百应，最高深的手一点石成金，最公开的事情尽人皆知，最怪的动物虎头蛇尾，最怪的人三头六臂，最怪的声音南腔北调，最贵的话语一诺千金，最贵的字一字千金，最好当的先生一字之师，最好的三千不次之先，最好的记忆过目成诵，最好的剑术一箭双雕，最好的生意一本万利，最好的司机驾轻就熟，最好的药方灵丹药教，最黑的时候暗无天日，最红的新世子之心，最后的结论盖棺定论，最华丽的地方琼楼玉宇，最快的后代不孝子孙，最快的结局不得善终，最快的名声遗臭万年，最荒的地方不毛之地，最荒凉的地方寸草不生，最会来世的人八面玲珑，最激烈的剑盾唇枪舌剑，最急的是杀鸡取卵，最佳搭档狼狈为奸，最佳的配对才子佳人，最佳减肥法画饼充饥，
最坚固的建筑，铜墙铁壁；最坚韧的头发，一法千钧；最艰难的争辩，力屈词穷；最洁净的地方，一尘不染；最紧张的阶段，一触即发；最精彩的表演，有声有色；最精彩的魔术，虎头蛇尾；最精明的扒手，早必头光；最精明的投资，一本万利；最具命大的人就此一生；最具前程的人物起头地；最绝望的前途，山穷水尽；最困难的生意，惨淡经营；最牢固的城墙，铜墙铁壁；最离奇的想法，异想天开；最厉害的贼偷换主，最厉害的举重运动员爬山举鼎；最厉害的贼偷换主，最厉害的贼偷天换日；最吝啬的人一毛不拔；最没诗的地方不识之地；最没价值的东西分文不值；最没见识的人井底之蛙；最美丽的情话甜言蜜语；最美妙的梦一枕黄粱；最秘密的行动神出鬼没；最难的捷径中难捷径；最难的话一言难尽；最难听的歌曲陈词滥调；最难行的礼物起头地；最难治的病不治之症；最难做的菜重口难药；最难做的饭如米之炊；最能击中的药材一针见血；最能可靠的人万无一失；最踏实的人胆小如鼠；最漂亮的帽子冠冕堂皇；最平的土地寸草不生；最奇怪的动物虎头蛇尾；最奇异的动物狼心狗肺；最强壮的身体钢筋铁骨；最巧妙的贼偷换主；最亲密的伙伴一休之和；最正的头发千钧一发；最傻的闲散自侯罗网；最深的呼吸气吞山河；最深的缘分不解之缘；最神秘的行动神出鬼没；最神奇的魔术海市蜃楼；最省事的厨师画饼充饥；最守秘密的人守口如瓶；最受关注的难缠老放生猪；最突然的变化一反常态；最徒劳的工程经纬填海；最危险的差事与虎谋皮；最危险的游戏铤而走险；最危险的游戏玩火自焚；最无用的做法捕风捉影；最无所为的人一事无成；最习时的人争分夺秒；最稀罕的东西凤毛麟角；最喜欢说别人好话逢人说呛；最狭隘的见解一孔之见；最先进的做饭如米之炊；最浅的时候千钧一发；最险恶的地方龙潭虎穴；最香的饭菜回味无穷；最小的油桶难以置信；最小的真无孔不入；最新的时装表演木头儿馆；最悬殊的地方天渊之别；最遥远的地方天涯海角；最易上火的人七窍生烟；最勇敢的人万死不辞；最勇敢的行为唐地长居；最有营养的化食言而肥；最有本事的人一夫当关，万夫莫开；最有分量的话一毛不拔；最有福的人福星高照；最有纪律的人千载一时；最有价值的话一诺千金；最有价值的笑一笑千金；最有情义的人一心一意；
最有权威的决策一锤定音，最有头脑的人三心二意，最有效的讥讽风一劝百，最有效的讥讽风一劝百，最有效率的动作一挥而就，最有效率的劳动一劳永逸，最有幸福的人十全十美，最有学问的人博古通今，最有学问的人无所不知，最有毅力的人锲而不舍，最有用的木材动之材，最有遇见的人未不谦之，最远的地方天涯海角，最远的分离天壤之别，最远的邻居天涯地邻，最珍贵的东西凤毛麟角，最珍贵的是光一刻千金，最正直的人正人君子，最值钱的话一诺千金，最忠诚的语言金玉良言，最重的话一言九鼎，最重的头发千钧一发，最重的头发一发千钧，最壮观的赛马运动万马奔腾，最准的话一言为定。3D and net equals 200,030,517 and x equals 4 and sn equals 057988061b0 b f 0 to 3 f 8640 b 43 c 46 d a and c equals 4 number sign RD.